你没听到隔壁的狗男女在那个吗？有啊，大伟，你都不会想跟菲菲那个吗？哦，大皮，我是菲菲。菲菲，大皮，大皮，啊，菲菲，大皮，菲菲，大皮，大皮，大皮。啊！我想到了，我想到我们纪录片要拍什么了。拍什么？你跟菲菲告白。Let's fight, fight! Okay, come on, play the game, keep rolling. Oh yeah.今天开学，放心了，妹妹又不是小孩子了，而且大传系的学长人都很好，会照顾她。好啦，妈咪，还有我这学期的零用钱，你要一次帮我汇过来哦。好，谢谢妈咪，拜。那你刚刚跟谁讲电话？李妈妈。谁吗？李妈妈，我妈，我妈啦。哦，阿虾头嘞，我妈说过，泡妞这回事就是需要真枪实弹，在电脑上看没有，不如看 A 片。没错，我也打从心底瞧不起这群死男人。你知道他们叫什么吗 ？Looser，L-O-O-S-E-R， 是不是多了一点什么？好像蛮正的，真的。好，那我们先谢谢学弟妹来参加这次广告系的选秀会哦。我们这次的选秀呢，以我们广告系的传统轮转的方式进行。我们有请我们的虾头学长来为大家示范，呜，欢迎他。Damn， 是女生造犯规的。你知不知道这个学妹叫什么名字啊？星座呢、哦、是天秤座，三围32度。好，学妹不太老实啊。25、35，兴趣呢是看流行杂志、吃便当、睡觉，还有当猫奴。那现在就请菲菲来抽出她的直属学长。菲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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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席梦学长。
谢菲菲，等一下就可以跟徐梦学长相认喽，谢谢。嗨，学长。好了，不要难过了，下一个会更好了。嗯，你看这个，李维维。李维维，出来跟大家打个招呼吧。你看，李维维。这是身高，这个体重，这是三围，三十二 B， 二十五、三十五，这种身材就最适合那个了。哪个？就是那个，就是那个。他是我妹。来，我们也请乐乐来抽出他的直属学长。微微抽到的人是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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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了，不要难过了，最后一块给你吃啦。我跟你讲哦，我妈跟我说过，当你有女朋友的时候，你只有一个你；当你没有女朋友的时候，全世界都是你的女朋友哦。我失恋了，我不想吃。好啊，不要吃，我自己吃最后一块呢。耶！呜呼！这是我的，我的，给我，不要，给我，不要，给我。不要！